第一次听到长调，就激起了我内心强烈的震撼。那如期的颤音，属于蒙古族的血液，属于高原上浩荡奔淌的河流。而蒙古民族的心灵，更属于这夺人魂魄的音韵。马头琴，苍劲深沉的音色，记载着历史的苍茫悠远。蒙古人的粗犷和豪放，记载着匈奴民族的勇猛顽强。语言隔离不了血脉啊，丢失多年的儿子总能一眼就认出母亲。没有旷古悠长的寂寞，就不会发出这样的音唱。没有曾经千年的沧桑，又怎会有如此的哭歌？第一次听到你的呼唤，我低下头来，无声地哭了，叫一声额吉啊，屈膝跪在白音湖朔，灵魂被这滔天的波澜撕扯。多少年不再听到鸿雁排队了过头顶，多少年没有见过成群的马儿飘溅的身形。那遥远的科尔沁草原啊，百灵鸟还在吟唱吗？它可是被这烈烈寒风哑住了喉咙。随风而逝的长调，你究竟想引领我去往哪里？我的脚走不出这漫漫荒原，失去了雄鹰，谁来指引这空荡荡的苍天？长调，你叫我肝肠寸断。此刻，我像一个无助的孩子，泪流满面。我是找不到家园的羔羊，只有醉倒在你天堂般的梦境。梦见高原，大河奔涌，梦见大地重现从容，梦见草原鲜花盛开，梦见百鸟飞翔歌唱，梦见万马奔腾驰骋。我梦见老额吉跪拜在毡房，虔诚的呼唤。如果我真的长醉于此，永不醒来，那么就把我的身体化作这敖包上的一块纪实，倾听那悠悠远古泣血的长调。